We're wrapping up the show, and I thought it would be appropriate. I do believe in the power of prayer, especially when people pray together. So I'm going to say a few words and then a few moments of silence. Dear Lord, please grant your servants, our President, Donald Trump, a fast recovery. Your ways are often mysterious to us, but always perfect. Please protect him, his wife, his family, and his country. Amen. I think he's going to be fine. I really do. And with God on his side, we can't go wrong, right? All right, get well, Mr. President, though, for real. We need you out there, back on the stump. Well, folks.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时潮聚焦。现在是10月3号上午，美国东部时间上午11点40。那我刚才看到的是美国川普的这个医师，白宫医师，他原来定的时间是11点钟，会在这个医院门口呢有一个有关川普的现在状况的一个声明吧。就医生通常我看到海外的医生，在这种大的事件当中，他每天都会给大家一个汇报。但是到现在我没有看到那个实况的录像，没有看到。那这是川普的Twitter， 川普在昨天晚上11点多发出了一个推文，就是昨天的11点这个发出推文，就是他很好啊，他感觉很好。而且非常感谢大家。这是我们看到川普的推文。就我个人来讲，我觉得很多朋友可能对川普这个有关被遭到袭击的状况呢，有人有理解，有人不理解。我个人的说法呢，就是他的时间点。我刚才上期节目中讲时间点，中共病毒在中共魔鬼的背景之下，在人的环境中对与神的背书的国度的本身的一种攻击。那他的攻击也就给今天在人的环境中完全清理共产党带来了一个明确的说法。神佛永远是被动的，永远是被动的，那魔鬼永远是主动的，所以他同样是表现这么一个成分。那有些朋友可能理解我说那共产党的魔鬼，共产党病毒不是跟共产党相关，它是一种相生相克相对应的。如果这天地间如果那么简单的话，如果天地间这么简单的话，按照人的理解的角度这么简单的话，这话都得说全了。人的理解的那么利益的角度那么简单的话，弥勒不用出世啊，连这个如来都不用出世，当初这个燃灯道人、燃灯古佛就搞定了，不用这么换着来。当释迦牟尼佛讲出有过去佛、现代佛、未来佛的时候，已经讲述了，在佛的角度来讲，他都可以讲述人能够知道的环境当中的它的复杂性，因为人是神造的。神造人一定有神的真正的慈悲，同样有他的目的。当人不懂得神的造人的目的的时候，人就可以乱来，什么样都有，对吧？但是这是我个人的看法，个人的说法了。那同时间呢，从昨天到今天，很多人为川普进行这个祷告
啊，很多人为川普进行祷告。我在节目前面加入了祷告的内容，大家看到那个场面，那是非常感人的。在极短的时间内，川普遭到中共病毒袭击，在极短的时间内，博得了无数的美国人的这一份关心和他们内心的善良。就我个人来讲，我个人有意识，但没想到是这样，我个人也想象不出是这样。就是说，你可以看到美国社会的主流社会的那一份关爱、人性真正的那一部分，在一个民主自由的、一个公开的人的环境当中，人们去表达这一份情感。那所以很难说，在未来的大选中还有31天这个投票中会怎么样？那你让我说，我个人认为会呼吁拜登干脆就别选了。拜登干脆别选了，什么意思？现在不是政治的问题，不是两党谁执政的问题，现在我觉得就是这个台湾的那位姓吴的那个经济学家说那个话，今天就是美国国民是否愿意接受川普连任的问题。因为今天的状况已经超越了两党的竞争，已经超越了政治的本身，是中共病毒袭击了美国总统，所以甚至超越了国界。因为美国已经不把中共当成一个国家，只把它当成一种魔鬼式的东西存在。所以这是就我个人来讲，我们能够看到。跟大家更新一下川普的简单的状况。我们那一份祈祷，我相信朋友们都会有一声感悟了。川普在 ABC 的报道当中，我们没有看到他的医生的直接说法。ABC 的报道当中，他能够拿到资料。川普经历了低烧、冷，低烧那发烧肯定就冷了。鼻子不通跟我说，鼻子不通，咳嗽，住上了医院。这是能够美国广播公司了解到的情况。那然后呢，当他们星期五发现状况之后，他们基本都处于隔离的。另外一个就是川普的竞选团队的经理也是显示出阳性。他目前的状况就是他经过一夜的休息之后，今天上午的状况很好啊，没有那个紧急呼吸啊，这种都没有任何呼吸的困难。那身体阳性当然是了，但是呢，从治疗状况的角度来讲是不错的。整个星期5的晚上，整夜安休息的也不错。他略感疲倦，到今天星期6早上略感疲倦，但是呢，已经正常工作。今天上午在批示文件。那在经过这个周末，就是他会在医院观察的，因为他进入医院的本身的说法就是，完全以一种完全是谨慎性的角度去考虑的。这是我们在昨天节目中讲过的。所以周末医生整个的医疗团队会评估他何时返回白宫，这是 ABC 报的。所以呢，而作为川普真正担心的呢，他没担心他自己，他说呢是担心他的高级助手。而他在星期5知道，星期4晚上，就是10月1号的晚上，当他被告知是感染病毒的时候，他说吓了一大跳。那当时确实吓了他一大跳，是这样。那星期6今天上午，办公厅主任马克一直在川普的身边啊，基本这是我们能够看到基本的状况。川普的小儿子小唐纳德是没有问题的，他发出了推文。他呢现在本身呢也处于隔离状态。他发出推文感谢大家。那他也相信他的父亲跟这个那应该怎么说，跟这个第一夫人呢能够不是问题。
所以他也讲说他的父亲是一个非常 tough 的，他认为是非常 tough，就说在这里面用 tough 就是非常强悍的男人。病毒对于他来讲不是任何问题。我们一会儿会跟大家更新，当这个医生出现状况的，就是他的私人医生做报告的时候，报告之后我会跟大家分享的，因为报告之中呢，我们还是跟不上他速度。感谢朋友们的支持。